大家好，这里是加密时代，关注加密时代，了解区块链与加密货币领域的最新资讯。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主席加里·詹希勒 （Gary Gensler） 周三因对比特币 BTC 的偏爱摇滚观点，而遭到 CNBC 一位受欢迎主播的强烈反对。在8分钟的采访中，Joe Kernan 多次打断主席，指出他对比特币的偏见，以及他将该资产视为犯罪工具的主要特征。Gensler 在对比特币的态度上表现得相当谨慎，他指出了一些令人担忧的问题。首先，他提到了比特币并不像人们普遍认为的那样去中心化，因为大部分交易都集中在少数企业交易平台上。此外，他还将比特币与勒索软件攻击联系在一起，强调了加密货币在非法活动中的使用。相反，Joe Kernan 则更加乐观地看待比特币，并试图捍卫其价值。他认为，比特币的去中心化特性使其具有内在价值，而且其交易记录是不可篡改的，这为其带来了信任和价值。Kernan 还将比特币与银行的信任进行了对比，认为比特币的多头对其的信任超过了对央行的信任。这次对话的焦点之一是比特币最近获得的一项重要批准 ，SEC 批准了比特币现货 ETF。然而 ，Gensler 在声明中强调，这并不意味着对比特币本身的认可，而是将其视为一种投机资产。这场对话凸显了比特币作为一种新兴资产引发的争议和看法分歧。虽然一些人对比特币的前景持乐观态度，认为其具有革命性的潜力，但也有人对其持谨慎态度，担忧其可能带来的风险和挑战。这种分歧反映了比特币在金融和监管领域中所引发的广泛讨论和挑战。